暖暖张文溪，咱来故事看漫地。现代社会进步，加上囡仔生了较少，即卖囡仔读册，多数拢是家长开车，也是骑奥多麦载去学校。无像较早的囡仔，拢是家己行路去学校，所以伫过去拄着落西北雨的日子，唔甘囡仔好好压淡的四大人，拢会送雨满去学校。婚姻的文书专家沈宏杰老师对这种落雨天送雨满的情景特别有感受。世界科技行进步，台湾文史倒翻靠。咱暑假休落，上接到西北雨，西北雨来无通知，去无消息，乌云若来，天若大嘞，熊熊雨就到。收衫、收晒这个五谷物件，这是西北雨要来的时候，伫厝里的人所爱做的工课。我收那无哩呢，叫阿掉就讲做透汤啊，啊透汤吼，就麻烦啊，会变无路用去，啊是讲做较麻烦，爱搁顶拍。啊那落雨天的时呢，一般的做囡仔时，那落雨天。拢爱送雨满，跳落来是伫厝，啊，拢爱送雨满。送雨满是真深的记忆，啊、哦，特别那呢，雨滴落来啊，啊，是大人，哦，啊，是这个厝里的人，有伫田里园做工课，啊，伊若无炸雨满，也是无炸脏水，哦，各炸拢脏水，都爱家退去，可以有他满。啊，这退去的时呢，普通会使骑梯未？啊，有的那拄着。要去的迄个餐路，只要那落雨落，伊会变作湿糊糊，梯尾袂徛哩个，迄种的就搁较麻烦啦，一定爱用行路去的，吼、哦。啊，所以啊，落西北雨的迄个送雨满的距离吼，真也深，因为迄是对厝里的人的大家相照顾迄个感情。落西北雨的天气，除了会当展现送雨满的亲情。唱西北雨的时阵，嘛会当感受到温暖的人情味。啊，有一年我拄来做生意的时阵，啊，生意热天烧过，阮丈人就叫我讲，啊无，你厝里烧过盈盈，无来曝笋干啦。咱曝笋干吼，咱内行就知影，咱曝笋干是麻竹来撒笋干。啊，这个麻竹吼，来撒笋干吼，啊，是一种的做法。啊，因为迄个热天呢，暑假是拄啊好西北雨的天气，定定爱抢西北雨。一届呢，曝笋干拢曝十几埕，一埕一埕吼，曝十几埕。啊，十几埕吼，拢中昼的时去甲变啊，都收下伊较外来的，吼、哦，面积较矮的，啊，要收较好收。啊，另外一方面。嘛，抢雨较好抢安尼，但是真正雨若要来吼，抢袂赴啦，拢嘛爱靠迄个埕主，迄、那个埕啥物人，爱、啊、迄、那个埕引导，若有迄老伙仔人顾厝的，迄老伙仔人较尽责啦，看雨天若乌吼，伊就甲阮倒收收起来啊，吼、哦，倒收收起来，啊，所以做迄个工课吼，我迄当时吼，拢感觉讲欠人情坐正重，拢靠遐亲情吼。遐朋友倒收安尼，抢西北雨倒收，啊，所以我就感觉讲西北雨来，吼、哦，咱有在拍物件，吼、哦，嘛有啦，发现讲有真济即个人情，吼、哦，就是即个大家做伙的感情。落雨虽然会制造一寡麻烦，不过冇趣味的时阵，啊，其实吼、哦，落雨天冇落雨天好耍的迄代志啦。雨雨暗吼，南雨是真趣味的代志。我的囡仔，我迄当阵去白笋馆的时阵，囡仔带去，
啊，因为伊是头上啊，啊，阮老爸第一遍做阿公，迄、那个孙仔我带去，无伫厝伊，啊，伊无孙仔好长吼，啥安尼？哦，真碍叫，坐也坐袂住，看电视也看袂落，老爸归去，敲电话叫我讲，孙仔再再等伊，互伊带，互阮老母带，啊。阮老爸其实伊是爱上班啦，但是上班当然要爱孙啊孙啊呢，所以迄当阵我就感觉讲，迄孙啊吼，该扎啊扎啊呢，伊真爽快。一落雨天也是几个月囡啊吼，伊就要出去外口耍，啊出外口都咧落雨要安怎？尾啊，阮爸甲讲，啊伊就只好安尼，阮查囝伊甲抱咧吼，啊雨伞举咧，出去顶下压雨。伊只店，啊那无，伊就靠爬爬，直直要爬出去。伊阵还袂晓行，直直要爬出去外口耍安尼。原来伊是要去压雨，吼、哦，啊叫叠甲真欢喜。啊，阮爸咧甲我讲这代志的时候，迄当阵我深深感动，讲孙仔甲阿公阿妈爱有做好生活，才有迄自然的感情。暖暖咱们去，咱的故事叹万地。为了要唤起大家对三合院的记忆和重视，咱特别在今年六月份举办三合院的记忆点文活动。感谢来自台湾各地真侪好朋友共同响应，踊跃来投稿。咱今日要来分享的这篇文章是来自台中市北区林昭辉小姐所写的作品，由洪昭文朗读，邀请空中好朋友做伙来欣赏。三合院的基地，把切水灾了后，阿爸家己印土角，去客埔打沙石，搁去茶库甲职工来做建材。除了起厝的师傅工，这间五两的大下厝，大部分是凭阿爸家己的气力完成的。过不偌久，我就伫遮出世大汉，看看门口埕、晒漆啊，后壁到饲种生啊，甲种奶子。囡仔伴上爱来阮家耍暗国家，阿爸替人洗田，功夫一流诶。阿母嘛饲猪斗牵鸡，虽然阿兄因常常勤奋，上爱挂牛草，上爱打喷洗牛条。不过，这个石头那像拢甲我这个红笑咩咩的万十某囝无地带。较大汉的时，我有豆豆啊学煮菜，迄阵灶卡要无空阿蒙土，有时。对水塔放水入来，灶卡的暗光了后，就去酸加白吉利，规灶卡就那做大水，趁阿母还未发现，紧摕烟筒啊，甲后兄来开开的。不过事后，阿母看到涂卡卡加一窟一窟，未输那伊凉水煮啊的煮啊坑。袂堪得去，扫洗机嘛，洒咧就要烧。好家在，阮看毋是说，早就走甲喷卡经啊。有一年，妈祖师大拜拜，我请一个大冠村的同学来阮家食好料的，想袂到。伊讲有甲因爸母请示过，要留伫阮家过暝，等天光才直接去学校读册。
我欢喜无三分钟，遂拄到一个大问题。同学讲，伊想要去变数，但系啊，阮家无像因家有迄款坐马桶的变数，干那有塞盒仔尔，阁无安电火。万一伊那塞盒仔帮打无好势拔落去，是要安怎？想甲无无，尾啊则叫伊去落乌金的药桶解决。我读高中的时，阿爸一时想无清楚，所以用这一大片的厝体去家啊换一间二楼的换厝，一二十年的大下厝。所有的欢喜悲伤，拢对初心卡做白地消失去啊！逐摆想着，拢足唔甘。月娘村遐顶